马上都要放假了，这几天得重点清理一下冰箱的库存了。这几条带鱼腿占空了，今天咱把它红烧一下。早已都该能吃的。搁冰箱里边是俺妈的心思，她一开门都闻到里边虾腥。后没有什么刺着，切掉咱不要了。两面里脊刀炖的时候好入味。上头几段带内脏的，咱用筷子一吐都干净的，你看都出来了。俺妈，你别剥它了，都长毛了又不能吃，你弄它做嘛的？你说？红油醋还是不能扔呀，剥剥淘淘晒干就吃。这是和老年人一块生活最难解决的问题。清理干净的带鱼，放一把淀粉拌了拌了。红烧就是为了盖味儿，吩咐咱琼江县干辣椒都是大股的。妈，别弄那个硬粉了，俺来烧锅吧。这都炒好了。我跟你说，昨天卖完废品，接着浇浇头再回来也没浇呢。这还长吗？还要浇？俺这都不长了，没浇的。越老越不信话了，让剃头不剃。这蒙来没人给我打电话呀？我说这个，你说那个，人给你打电话你还听不见呀？赵天爷，俺天天装身上还能听不见？来，我看看怎么回事。你手机停机了，我给你叫声吧。刚好我知道一个充话费划算又方便的平台，就在抖音商城，我还给大家争取了专属话费券呢，领券充更优惠。怎么叫的？直接点我评论区就行，最高可领2元话费券，先到先得。我回来也上你评论区去看看去。你看完还是得我给交。先别当闲话了吗？这回子光说话费的事了。有几块带鱼，我看到他多少的，他想弄我难看。没怪香的。鱼都有怪香了，怪香，回来多吃2块。一会过了。炒鱼不掌握盐分能行吗？你听我那给了吧吧。哎，另起锅烧油，琼江县干辣椒盐水根，花椒8橛，煎好的带鱼块，花雕酒，生抽，要放点老抽提个颜色，再来上一点蚝油，少加一点清水，放点盐调个味儿，胡椒。带鱼得炖个10多分钟，咱用这个空再炒个手撕包菜。这个菜火的猛乎的，咱用大锅炒。辣椒稍微一变色，卷心菜倒进来，稍微一翻腾，调好的丸子往里一倒，出锅了。带鱼也炖好了，不摆盘了行吗？吃吧。盐水怪多啊，我吃。再上2个菜，今天有4个菜吃饭。哎，这个菜没给配个盘子，直接搁桌子上不弄事呀。今天不喝香葫芦了，喝点米汤。俺妈先吃还是先喝？先喝。不是年轻先尝菜吗？好的。我尝带鱼，俺妈酱还说怪香，这弄好了又不吃。不是看着也不能。俺妈是我的捧场王。回家吃饭啦！